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新宇，我又来了。我在这个景区呢，已经溜达一天了。然后呢，发现那边有几棵长满野生果子的树，我也不知道那个果子有没有毒啊。我带大家去看一下，也不知道能不能吃。我们现在跑步前进。已经到了，就是这棵树长满了这种果子，你们有没有认识的？这个果子掉满一地，都掰瞎了。这边全都是这种小果子。让你们仔细看看这个东西，我记得这个东西应该叫山里红吧，你们有没有认识的呀？我好想尝一颗，但是我不知道有没有农药，有没有毒。我打算尝一下。妈，这太酸了。我不知道你们能不能看清，我咬了一口，里面全都是小虫子。它这应该是没有农药，这掰开一看，里面都是虫子，感觉像长毛了似的呢。我不知道刚才我吃那一口能不能拉肚啊？我白踩这一兜了，一看都是虫子，我也不能要了，我还是给它放回原地吧。这里有好多，这个特别的鲜艳。我感觉呢，越鲜艳的东西毒性应该越大，但是我不知道这个东西叫什么，你们有认识的吗？我刚才吃了一口，现在特别的后悔，因为有句话说得好，好奇害死猫啊。我也不知道我能不能中毒啊。哎，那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吧，感谢观看，拜拜。